然后有勇气哇。接下来花园里还有什么样的动物呢？哇，当然就是可爱的瓜牛了。Three, four, five, count. One, two, three. 安真唱好大声哦。谢谢我们这一批花园里面可爱的小动物。